世界万航台，拢伫咱台湾成眼界。观众朋友，大家晚安，大家好，我是主持人黄平仁。最近你可能还阁唔知影，行政院推上了一个新的修法的草案，就是讲，那么交通违规若是轻微的，无要互你开放的检举。安怎讲？什么叫做轻微？那么以后轻微都唔是现抓就无代志，有人检举嘛无法度治。这到底是什么情形？是要安怎来修这个法？咱以后佮要安怎来修咱的安全？今仔日好好来讨论。来，首先紹介現場的來賓，頭一位行政零死亡推動聯盟理事羅儀。新年好，大家好。第二位，逢甲大學智慧運輸與物流創新中心的副主任張慧茹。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那麼第三位，咱退休的交通員警趙明錦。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那麼第四位，中華民國汽車運輸業駕駛員全國總工會理事長。主持人好，大家好。鄧立國先生。那麼首先呢，咱就來關心講，到底行政院通過要修正交通違規小罪，輕微的，無要來記點，嘛袂當檢舉。這個草案呢，就要送去立法院來審查咯。那麼行人零死亡推動聯盟呢，就批評政府呢，放回凊彩違規，宣布講3月17要佇北、中、南3位發起了快閃抗議的行動。3月23，佮要去立法院頭前來遊行抗議。啊，若是交通部是回應講，草案佇立法院審查的期間，議員會是繼續甲各界來溝通。行政院頂禮拜通過10項較輕的交通違規，未接受民眾檢舉。雖然強調袂因為安尼降低執法的力頭，不過也是引起路權團體不滿。尤其佔用身心障礙專用的停車位違規停車，嘛未受理民眾檢舉。民間團體批評講，這是侵害弱勢民眾的權益，因是完全無法度接受。人行道旁的斜坡，就常常一直被违停。那如果這個違罪不罰下去，那我們可能就很容易沒有辦法再出門了。3月17日的早上10點，在全台各地，我們會與各個團體在各個縣市辦這個快閃，來讓政府聽見我們的聲音。行人零死亡推動聯盟講，經過幾啊屆發聲甲呼籲，政府要是堅心限縮民眾檢舉，因只好閣上街路。3月17早起10點，會佇北中南各地展開街路快閃的行動，而且嘛會佇3月23去立法院門口舉辦集會遊行。汽車運輸業駕駛員全國總工會表示，職業駕駛甲路權團體同款重視道路的安全，嘛講10項較輕的違規未接受檢舉，也有討論的空間。不過目前的狀況，臨時停車的空間都是無夠夾。政府應該優先改善車路的環境。現在最急迫需要改善的，其實是我們道路交通環境的工程。你必須要趕快去讓所有的車種都能夠在一個安全可以停放的部分。相關的一個處罰條例，行政院已經送到立法院，大家的意見，包含委員的意見，都可以在那裡共同去討論。針對路權團體要閣上街路，交通部表示會閣進一步來了解，嘛尊重各團體的意見。在草案送立法院審查的期間，也是會持續溝通。記者綜合報道。咱睇看這個新聞其實你會當了解講，這政府部門啦，包括交通部啦、行政院就講日來立法院了後，還佫繼續溝通啦但是咱來看這個議題其實咱節目內面講咗最擺交通工程的方面法令方面而且甲社會各界溝通方面，乃至到講你去甲立法院內面政治人物之間，到底互相的利益是安怎來這個協調？這4方面，咱今仔日攏會當來講到。但是咱來先來了解講，什麼叫做微罪啦、小罪啦？小罪就是用什麼呢？用金額來決定，敢是安尼？是會死人未死人？還是講未死人的錢是1200塊以下，咱來先看一下機車違規的啦，你若是你駕駛還是負責的人，無注意安全帽啊，你袂當甲檢舉，
你检举也无效啦，啊，那警察啦那无看到，伊嘛无法度，现场抓到才会当开啊，过来，机车的驾驶那你摕即个行动电话，那即马袂使检举啊，那倒车违规啦，你若倒车无熄即个电光，你嘛袂使你食薰袂使违规临停的，这我相信这上大宗啦，无依照顺行的方向，无挖去伫路边并排的啦，桥梁隧道、圆环、障碍物的对面人行道、行船道、快车道临停、高速路口、公车交付站。10公尺以内，消防车出入5公尺以内，这以后你这个检举达零，这条钱拢无啊，但是你若是现主时你检举，你应该是检举了等甲警察员警来到现场，伊开单你才有通准煞，无你打电话伊来无来，你嘛唔知，另外停车违规足多啦，我首先要请罗毅你来讲，大家咧真好奇啊！恁这青年零死亡推动联盟，你这个联盟什么人来组成？那有个人讲这个食饱伤用的，恁敢是食饱伤用？歹势。其实阮拢毋是食饱伤用阮拢是真关心道路的状况真关心台湾的交通，希望讲行人伫这个交通顶悬会当互大家拢会当看见，因为咱看到讲真侪即摆的道路毋管是市区。也是庄卡真侪个道路，其实伊都无迄个，互当互行人行的迄个黄庄仔路，这其实是真重点的一个问题。而且呢，即马就算讲你伫市区，你参像你台北市共款，台北市伊交通的规划其实是较好的，行人会当行的所在。台北市算做较好了。台北市是算讲较好啊，台北区的黄庄仔路较宽。较快，差不多有3米、4米以上的嘛拢有。也毋过，大家拢有拄到一个状况，你若是讲行到路口的时阵，你就会拄到一寡违规的停车。这就是阮感觉讲真麻烦的一个问题。因为阮知影讲，确实你伫市区，你要停车，你要找位是较麻烦。所以咱先停在遮恁的意思就是讲，你即摆就已经违规甲真严重啊，佫无开放，互大家来检举。恁的重点是这吗？还是讲其他的物件？其实阮是感觉讲检举这个部分民众去检举，伊是讲，像我是行人，我去检举这个车。其实我重点是讲，我是要解决这个问题，毋是讲我去互因处罚。其实重点是伫遮。但是所以恁有支持讲取消卖互检举，还是讲无咯爱继续互检举？其实阮是感觉讲即马这讨论的这个部分上重要的就是伫这个路口抑个有这人行的所在，敢会当停车，因为即马是违规嘛，要毋过以后无法度检举。所以关于着会当检举袂当检，恁无法坚持。其实坚持的部分啦，坚持的部分，阮是感觉讲，就参像头拄主持人讲共款伫工程教育顶悬，这是上重要的。工程教育也未处理好势，所以只会当。透过法度处罚的方式来互大家知影讲，即马无法度停所以你某种程度也是支持爱继续防检举。阮是感觉讲检举这部分，伊即马工程甲教育也未改善进程，一定爱搁维持。也毋过内底啥物物件会当检举，爱要安怎来检举？搁参详，会当搁参详。这其实咱联盟的立场拢一直拢是安尼，无安尼就对啦。会当安尼讲嘛，就是讲伫安全会当确定的。你毋通怪我一直来逼问因为我都爱先知影讲恁的态度，即通好小咱陈理事长因嘛有因的看法啦。你若讲会参详咯，大家好来坐咧，咱就先踮咧遮先讲好，去立法院就免冤家但嘛免你较抗争啊，开这钱蛮麻烦嘛。首先我要请咱钟老师，你来做一下公清者，到底工程面、教育面这个法令都一个较优先啊。今天爱做的代志足侪啦。嘿啦。毋过。但是我一时啊，我工程面我无法度。我今法令改了，明仔代志拢解决嘛袂嘛所以即摆应该来看即件代志是安尼嘛比如讲，你讲客人车还是这货车，你讲伊敢需要一个所在好，互伊落货啊，互人好款的好坐车落车嘛？这是需要，这叫
恁讲吼，即若像恁逐工食饭嘿，食饭恁嘛是要有一个碗好食嘛吼，对无？啊，所以因若需要即个空间，你是毋是爱甲即个空间互伊，伊才有办法做生理嘛。啊，即摆是连做生理都无办法，所以伊才会去控制嘛。所以咱来讲，为虾米因无即个空间会当做生理？因为咱规个路迄路边啊拢全停车嘛，吼，伊搁爱违规，吼，所以上重要就是咱来面对问题。去解决问题，啊！即摆咱迄问题啊无解决，就开始改遮个法令啊，遮个吼，迄其实喏，我是感觉没有无针对问题来做代志。好啊，所以恁即摆应该是安怎？咱会这么侪停车拢伫咧停咧路边，吼，因为咱路边足侪拢无收钱啊，吼，啊，你特别是迄机车嘛，恁拢无收钱啊，所以恁个人行道啊、骑路啊，拢互占命。对，所以上重要就是。恁来讲吼，那到底像即个路边的空间，应该是大型或者营业，还是讲拢短时间停的空因素啊，是互恁用的？那会当甲这空间清出来互因用，就那恁公车嘛，恁公车嘛是要有一个停车的所在嘛。吼，啊，你即件连即马违规停车停喺公车迄搭也袂要紧啦。吼，所以上重要就是即个路边即个珍贵的空间，恁是要摕来做啥代志？那恁会当甲伊清出来？规个拢会当叮当嘛，吼！啊，这第二个是讲，你即件用一个12块，啊，来甲遮个拢甲放12块以下，嘿，拢甲放嘛，吼！伊上伊种违反的罚款的上悬的吼，那比12块较低，伊就甲放开嘛，吼！啊，所以变成放一个到啊，规个大家才会看到讲，哎，奇怪，哪会遮侪代志拢那无啥对嘛，吼！所以另外一个代志应该是即马立法院要审即个到底咱。检举的违规，这个内容，伊的罚款，还是讲你要记点，这敢是合理的？我感觉应该爱讨论一下。吼，比如讲，像咱即马手机啦，大家用手机啊嘛吼。啊，新加坡手机啊，伊就罚较足重的哦。你若开车用手机啊，就罚较足重的。啊，所以我感觉吼，应该是咱来看这违规的内容啊，伊进入个细节。嘿，啊，咱咪讲用一个12块，啊，以前规定啊，即马嘛是安尼吼。我感觉咱就。遮久来，咱拢无好好去看那个规定是毋是合理啦。先爱先检查这个系嘛。对。但是吼，实务上吼，毕竟嘛，恁定定咧开单啦吼，你先来看这单吼，机车违规啦，比如讲这到底这算做严重啊无严？你讲无严重，有当时小小的信哦，就造成了大车祸呢。啊，到底是要恁做这个交通的，恁的看法是啥物？哦，其实违规吼，咱照理来讲是无分大小啦，吼。你有的人讲，哎，啉酒开车足严重的，但是有当时你路口十公尺吼，你一个停车，人为着要闪你，发生死亡车祸足济，足济为着你停在路边，还是搁咧路车开门吼，弄着乌多摆哦，这四界拢有，逐工拢伫处理，所以违规无分讲罚较重的迄个，或者较严重啦。会发生危险的，其实就是严重。啊，其实你之所以会规定讲这个违规你袂使去做，就是因为伊就是危险。吼啊，但是咱伫罚的时阵有金额关价嘛。但是照理来讲，伊的危险的程度吼，其实是无关价哦。你像这个开车的时阵压这个行动电话吼，伊的研究是，你伫讲电话的时阵，你相当于吼血液中酒精浓度是0.8。敢若啉酒共款，嘿，比啉酒较严重。你伫讲电话的时阵，操作那个导航的时阵，你的危险程度其实比啉酒较严重。所以其实危险的程度是爱看你迄个监控之下的这个危险的程度无共款，嘿，毋是讲这个就是较严重，就是拄我讲的嘛。有的人违规停车讲停一个袂安怎，有的人是停落死人，对无？乌多摆是右转弄落翘去，啊，你讲我就是一个小违规尔，我停车嘛。所以其实袂使为即个金额吼来讲，伊是危险还是无严重。啊，其实吼，咱大家去想吼，为108年到即嘛吼，其实咱113年莫算啦，即嘛拄过到3月尔。咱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修几届，大家知吼？11届啊，修11届啊，一年修超过2届。你看去年6月才修，即嘛就搁要改啊。所以伊即个就是表示讲安怎，你对于即个交通的即个规则。你无一个正确的方向，我即马甲大家保证，你若即马即个修法修过，搁过半年哦，有人因为即个违规，即内底规定的违规，啊，
有人去检举，讲警察讲我袂使检举，迄个早就我停遐停2点钟，从一个死亡车祸弄死人，明年我要改啊，你要信无？咱即摆就是无方向、无目标。啊，咱看讲伊遮内底即个规则内底，咱其实爱分讲，什么物件吼是咱民众检举吼会使100%确定的。譬如讲我无戴安全帽啊，你就100%确定嘛。你讲食薰地书影响他人的安全，这个地数这个真歹用啊！但是你若讲路边的停车，足明确的，我就翕相，你就是红线，你就是黄线，足清楚的。这个物件就是时代无共款，咱即嘛有科学的证据，你就爱互伊去检举。啊，但是伊这个物件有严重无？还是讲我要解决讲这个？这个爱一条讨论。这个驾驶吼有法度讲啊，我的这个营业会使照正常步来无？这是另外一个讨论的规则，但是咱即马若是一个现代科技的社会，你也会使100%证明讲，伊即个就是违规，其实你就是应该开放民众检举啦，伊的精神是安尼。啊，但是佫有一另外部分就是讲，即个驾驶伊较重视的是啥物？记点的问题。哦，因为伊爱食头路嘛，伊的驾照有影响到嘛。但是你若要记点即个物件，你伫处理细则内底就会使修啊。你什么物件会使记点，什么物件莫记点，其实处理同一细则内底都根本免修法，其实你就通修啊，你就甲改变。譬如讲，我若是临停的，无要紧，我互你检举无要紧，但是我袂去甲你记点。吼，啊，你若红线的，还是什么公车砸公车的，我就甲你记点。其实你会使去讨论讲，即个影响的程度，啊，你会使甲改变。啊，另外就是，咱会使考虑讲，第一就是你伫交通工程内底，货车、客运车。公车会使停的所在，你爱增加。要证明确哦。对，爱去增加。第二就是讲，譬如讲咱即摆临停，伊的规定足严的嘛，3分钟，啊人爱伫车顶，啊你车爱发动，你若甲即个标准，你甲放较快，譬如讲5分钟，还是讲我人通啊落来，但是车我爱发动，你甲即个标准甲放较快一寡，伊检举的即个程度其实会减低。检举的这个程度其实会减低，啊，你若对职业驾驶来讲吼，其实伊是有差别。但是你对一般的人来讲，我停2分钟，我囡仔落去上课我就走啊，伊的影响较细。但是你若讲这会使微调，吼啊，但是伊这个标准嘛是你搭，嘛是你处理细则内底哦，嘛毋是倒管条例，免修法咯，免修法。对，你安尼补即出，就加强嘛。无，你补即出就是讲咱这个交通的政策无方向嘛，你就一年甲改2遍3遍，修法2遍3遍，拢无伫遮，你家己个方向做正确了，咱为细节所在，咱来甲调整公职做个超波啊，还郑理事长因排这个乌顶咧。理事长你讲者。其实阮要讲的就是足简单的，就是讲你今仔修一个新的规定，吼，新的法令，你爱有法度去遵守。啊，即摆是你即摆修的新的法令，互阮无法度去遵守。譬如讲，我路边停车，啊，个无迄个客车的停车格我停嘛。哦，啊，货车嘛无所在我停嘛。啊，游览车做公共的，像树林夜市边仔去集合路顶管，佫有一条互你停。吼，啊，足侪所在做公共的所在，根本就无所在互你停迄个游览车，你都是停一个，啊，迄都是违规。啊，即摆就是讲，阮的讲法就是讲，你制定这个法令，让我们互阮驾驶无法度去遵守，安尼对阮来讲是足无公平的啦。吼，阮嘛足想要遵守的啊。嘿，我们是讲，但是伊修这个卖互恁受检举这项代志，是方向对还是毋对？这个来讲检举这项代志吼，咱个来讨论讲，什么人会使检举？吼，为什么伊会使检举？嘿。吼，啊，像头拄仔即个民警啊，讲，若是真明确100%，啊无争议的，啊，检举啊。我是感觉讲检举这项代志会使讨论。啊，像我昨嘛有讲过嘛，吼，讲旧年台北市5个人3年来检举10万件。主持人你老讲安尼是正常还无正常？你这吼，整一厝啊吼，甲人讨论过吼，来宾也有讨论过，讲来甲请来，吼，甲请来，就聘伊做顾问，吼，看伊有啥物意见，啊安怎吼，甲即个检举的即个魔人吼，甲转型，
变做讲对着交通有帮助。因为这5个人吼，我来算过吼，平均一天爱减去30件，啊，吼一个月900件，吼啊伊3年差不多。伊拢减去恁职业的吗？无嘛，我是唔知影啦吼，我是讲像伊即摆安尼，即种阮讲叫报复性的检举啦吼。阮定定司机用检举，就是路口，阮路口用检举，啊，我劝车司机要有人客落车，啊，一定伫路口的。我伫路口人客落车车，伊个起来，安尼个检举啊。啊，吼啊，包括阮的富康巴士，吼。对，你顶摆有讲。对，嘛常常用检举，即摆富康巴士台北市嘛无司机安尼。真的啊？无司机。无司机要来走啊。系啊，所以讲，这个问题是对这司机来讲，伊个出门，伊这检举的罚单拢伊家己的啊。啊，你即摆罚单了，你搁要来记点，啊，伊规气卖做。所以他头面就讲无卖记点，即个依照你的情节的这个轻微严重吼，卖互你记点，互你饭碗通啊拍，互当碰到这个饭碗，啊，恁会当接受？无，之前我拄仔讲的，你今仔你的道路工程。你也无设计好，啊！你互我违规，啊！这条要算伫我身躯的。我调工门，互你家己讲。我了解，要算伫阮身躯，阮当然无满意啊。好，不要紧，我就要请吼罗先生吼，你甲你手头摕的这个物件吼，咱来看，咱这个交通工程到底是做啥物款？有诶看到我也准备了真济，你先摕出来互观众朋友看。好重点就是讲，参像头拄仔讲行政的部分嘛，行政的部分大家就会当看会到，就是讲，即摆行政伊若是讲，参像讲这个是一个妈妈，或者咱理事长，伊杀个囡仔要伫养护要来行大的时阵，就是会拄着这个问题，这就是伊拄着问题。这什么问题？你讲咧？问题就是讲，伊根本就无路通好行，但参像讲，伊可能是生长，也是讲伊要杀囡仔，伊咧遐骑路没有无障碍通行，也是讲其他黄庄路顶悬嘛，拢是乌倒摆，伊根本就无法度行，甚至讲有一寡所在无黄庄路，行人无法度行的时阵，伊搁拄着违规的停车。即摆行政就是足危险嘛，伊这个档行去路中搁行去车路，这就是一个问题嘛。抑搁有参像这共款，参像这共款，遮就是拢无黄庄路嘛，这行政就拢无法度行。边是会当停车路顶头啦。嘿对啊，伊这个档行去车路顶悬，也毋过安尼就足危险的。而且这个道路抑搁有一个足奇怪的所在，参像边有写讲限速3030，也毋过。涂骹我搁是遮40，这就是台湾的道路真侪问题。一边写30，一边写40。一边写30，一边写40。啊，30加40除以2。对啊，这就是讲，大家你若是赛车的话，你嘛是感觉足奇怪。这是路吗？嘿，这嘛是真奇怪的所在这就是讲你看这是迄斑马线，也毋过这路的尽头拢是咧种这花草，人是要安怎行？人是那个，这就是互大家无所适从嘛。这就是行政即摆每一天拄着的问题。这其实照理来讲其实头拄仔嘛有甲其他来宾讨论过。照理来讲，这应该是爱先会勘。你若是讲先起，这什么款的路口，什么款的路拢爱先会勘。爱会勘嘛，面去恁早 SOP 是安怎用？你的一个新的这个建案你要起的时阵，你的设计图其实是爱叫交通局，但交通局拢会叫。一个交通队啦，地方的交通队派人去会勘，一般上是看讲遮会使放停车架无，遮路口会使骑路出来外看无，你像这你若当场你有发现这路就未通，其实这就是应该是袂使。虽然一般咱是讲有点像走过场大家去会勘，大家签名但是照你讲，你咧建商，你咧设计时，你就是爱考虑到这路到底。这应该是验收不轨才是啊。对，咱照你讲是安尼啦。其实咧，建管处、交通处拢爱派人来会勘，一个新的建案，伊这骑路要外看，甲大位其实拢爱来会勘的。你来像我，你来看我遮我这完全伫迄个社团顶头，这社团叫反共大陆啦这路啦，反共大陆啊这停喺这个你甲看，停喺遮个啦有这停喺顶仔骹内面直接驶入去的啦，搁有咧即个啦，
停的这个消防栓啊，即马这停的消防栓，即马这吼变做微罪呢，变做小罪呢，这袂使检举哦。吼，这检举无效哦。哎，警员啊，像民警恁以前的同事，恁爱现场来现场开才有效哦。这个无效哦。这我相信电理事长嘛，毋是恁误望的嘛。无啦。恁就是爱，恁爱的是讲，互我好好啊，会当落货吼。你像这公车专用的，共停落去的，也有这种的吼，啊也有这计程车用的啦。这是安怎呢？我讲互理事长听，伊讲哦，如果你若安尼吼，我以后拢甲你停的计程车专用的，我甲你停的，你甲我翕相。检举嘛无效，我就等警察来，我才来走，就袂要紧，吼，也有这种，所以吼，这变做敢若会大件呢。老师，你以早做过官员嘛，吼，恁到底是安怎来铺排讲，吼，恁就爱好好吼来遵守，啊，民众你安怎？因为这有诶拢里长来注意讲，你这个甲我话，你这恁当初时恁实务工作。是安怎来铺排这种代志？我头恁头我拢甲问题拢讲啊嘛吼，对啊。我问种实务上。对，我讲恁头拄已经拢甲问题讲，你改了后，所以你即马反正迄车位吼，恁即马连并排哦，连并排啊我嘛袂当检举啊嘛，对无？嘿，敢若叫等警察来嘛吼。所以你就知影讲，即件若照安尼改落，其实恁的交通袂变好。啊，恁客停车遐货车敢有，你敢有解决问题？嘛无解决嘛，因为因要爱的车位，嘿，嘛是无出来。嘛是无。嘿，啊，所以应该是讲，伫咧3月初4迄天，咱有一个最重要的结论，就是讲，咱来优先来甲这路边的空间爱提供互遮。清的。嘿，爱提供互遮的短时间咧，互因遮营业车的这停车位会当清出来啊。这个代志一定爱是地方政府去做嘛，吼，所以迄天嘛是讲好2个月，找迄款大家迄款的管政府来讨论，吼，县市政府来讨论。第二个，因爱甲大家管市政府的进度，嘿，改善的进度，甲提供出来，互民间团体嘛当了解，到底是嘿大家改善了状况是安怎？我感觉这点是上重要的，嘿，这点是上重要的。吼，你一定爱甲路边即个空间甲清出来，所以才有当。好，啊，头拄你主持人问的代志嘛，吼，无毋对吼，以前迄款的大家吼画红线、画黄线，会当停车，袂当停车吼，迄里长嘛做困扰的吼，改来改去。其实阮交通局嘛做困扰的啊，吼，以前拢会会勘嘛，吼，啊，所以去会勘的时阵呢，阮交通局的嘿，这同仁吼，我感觉伊嘛安尼，我感觉是应该是。我感觉做毋甘的啦吼，嘿，大家拢骂阮交通局的啊，啊，阮也袂当讲话嘛，我议员也骂，嘿，里长也骂，里面嘛骂嘛吼。毋过这无解决代志嘛，所以上重要是安怎？从民警头拄讲，我到底我一条路，嘿，我一条，比如讲吼，咱若讲吼一条路至少，若讲100公尺、150公尺，我一定要有一个嘿短时间停车的所在，你都爱画出来。好，啊！你路口嘿边啊10公尺，嘿袂当停车，就是袂当停车，就要规定清楚啊。所以像日本吼，因的路边哦，拢无适合像咱即摆吼咧停车停甲满满，因拢是互短时间停车用的。吼，这代表是一个咱的社会、咱的经济需要这样空间。啊，伊其他的拢是停迄款的，毋伫咧路边，拢伫咧停喺咱路外口的停车场遐对。吼，我感觉这上重要是安尼。啊，毋过过去几十年来，除了我伫咧台北市的时阵，我会当讲甲迄款的路边停车专门的收费，有冇起价啦？专门收费哦，先专门收费。你讲唔敢起价？无嘿，我讲专门收费了。我感觉即摆台北市的停车、汽车的停车问题已经是解决了，所以你会看到即摆台北市像这段时间，因会甲迄汽车停车位甲划掉，变成机车的停车位。所以你只要你若会当去收停车费，伊都是一个商业的款模式。所以遐民间拢会提供遮个吼停车服务，互民众。啊，你机车就是收了上俗啊，所以你看无一个民间的停车场会当提供款的服务互遮个机车嘛吼。所以我甲大家讲，停车收费。因为做这个收费，伊是咧管理咱路边上重要的停车的即个空间的资源。
或者资源会当，或者短时间吼，或者客停车、货车、游览车会当伫遮落货，会当做生意。这才是一个正常的社会。老师，你即摆咧做社会教育哦？无毋对，我讲这几十年来，大家官员咧市政要若讲要收停车费，其实大家拢出遐等。啊，我只是我较幸运嘛。嘿，我较幸运嘛吼，我较幸运吼，我会当甲即个代志做了。我在即个代志做了，甲大家下民众讲，我做了后吼，迄停车的时间呢，伊减成剩1/3，6点钟变2点钟，4点5点钟变成点半钟尔。佮上重要是啥？你敢知？伊的行为哦，以前若无收钱进前，伊是倒来遮吼上班啊，停喺遮上班是倒来停。我收了啊，伊是讲哦，我来买物件，我来食饭嘿，我来办代志停嘿。所以伊是有经济的活动，效益的。对。所以其实吼，我讲收停车费这件代志，对头拄仔大家讲要改善问题，对咱规个交通安全。比如讲，即摆大家讲你都无人行道啊，嘿，你规个拢互停车占去，拢无效。嘿，上重要，我就是爱甲路边遮停车管理好势，甲遮空间摕出来当做营业用，会当做人行道。我感觉即摆即件代志上重要，会当甲遮停车莫搁去占伫人行道面顶，伊会当甲搬去路外停车。我先整理一下，观众朋友一个概念啦。咱即摆有几个手段啦，吼，即个交通工程的手段。交通工程的手段进前爱先盘点，讲到底有啥物所在会当搁互恁营业车会当来临时停车的，吼啊，住地区吼商业区爱安怎爱盘点起来，这头一个。第二个，迄法令唔通安尼一时风驶一旁船改来改去，啊有一个方向感。第三个看起来应该是咱民众，你不管是驾驶员还是行人，拢要有这个概念，吼会当来改变这个意识。愿意开钱停车啊，换即个较好、即个较清气上的空间。但是这三项到底倒一个较优先呢？我实在是想无。人有讲吼，乱世用重点，吼，随开花较侪钱的，啊，就会惊。显然看起来，即摆毋是这个方向呢。你安怎看？其实像拄仔老师讲的吼，伊伫国外，譬如讲你去澳洲吼，你去澳洲、纽西兰吼，因是安怎？伊路边有停车格无毋对，但是伊停车格吼有写时间，会使停30分的、60分的、180分的，伊就是敢若咱咧餐厅吼，都翻桌率啦。你的车吼停者伊就走，停者伊就走，伊袂讲一只车甲伊一站吼占规工的，啊有的人吼因厝住遐一停3工5工的路拢无伫叮当，嘿。啊！但是你若安尼实施了后吼，第一时间停车的人伊有所在停嘛？我纳30块，我停1点钟。啊！你像迄个货车要落货要创，伊就合法啊！我停啊15分钟尔，我就合法啊！吼！啊！但是咱过去先啊无法度做甲安尼，是因为咱以前吼，咱讲交通有三一嘛，吼 ，engineering、education 跟加即个 enforcement 就是交通建设、交通工程、交通教育甲交通执法。但是咱即马吼新的潮流是啥？讲有一啦，搁加2个啊。搁2个一啊。encouragement 就是鼓励讲民众爱去参与即个交通的建设。另外一个是 evolution， 就是你爱去评估即个环境，啊，甲做改革。毋是讲啊，我著工程做累了，吼，啊，著甲你罚钱，毋是遮简单。吼，譬如讲，我若即个商区吼，定定爱有货车停车，啊，我是毋是讲才有一个特殊的设计？譬如讲，我即个路段就是货车。大概会使停到15分钟、半点钟，我这店面大概爱补货嘛。啊，你平常时一般的自用车，你伫遮，你停车的福利甲资格你就较少。啊，但是你若伫另外一个是社区的，哦，大家有停车的需要，哦，你可能停车价就较济，啊，互货车落货的时间，甲伊的即个所在就较少，因为较用袂着嘛。啊，你即个社区的民众爱来参与，啊，甚至讲因这。职业工会嘛爱来参与啊！阮即个所在有需要哦，甲你我加一个20公尺，全部就客人车用，会使无？哦，啊！你遮个民众，你若讲我有需要嘛？阮即个所在，我就是定来伫遮砸客人车，啊！你是毋是互我一个空间，通啊砸客人车？啊！你即个民众需要，啊！甲每一个地方其实伊爱即个交通的工程是无共款的嘛。
啊，你就是爱去参与。啊，另外就是讲，你即马若讲下摆拢袂使检举吼，我一直感觉讲，即个检举这都毋是主题啦，因为你方向无唔对，你无方向排屋顶，嘿，无伊排屋顶啊，行政交通部嘛排屋顶啊，你这路权的单位嘛是啊，嘿，伊讲哦，你们就是要大家就是要乱检举，变检举达人，就讲啊，你们为了赚钱就不顾交通安全，大家拢排屋顶，其实因为你无方向，你半年修一届，半年修一届，其实你若方向对，啊，迄个细节的所在，咱慢慢来修，啊，甲大家无共款的所在，咱来开公听会嘛，比如讲这个社区，还是讲这个路段是安怎？啊，以前咱是感觉足麻烦的，我红线我全台北市拢会红线就好啊，啊，我哪有管你讲中孝东路甲和平西路伊的要求无共款，我著看路的我今仔早起佫看到这个红线，顶头佫挂这个黄线，结果挂一个变做干仔线。对啊，啊你看你警察吼，你若讲袂使检举，拢爱警员来现场，你干嘛都解决？你一来开单开头前2只，后壁10只拢走了，啊但是你警察一离开，过来添几摆，所以你无法度根本上去解决这个问题嘛。啊，咱就是讲咱即马。交通部伊的方向是啥？伊若讲好，我要大幅度的增加停车格，停车格我拢甲增加，还是讲，就像我讲的，我逐个所在吼，啊我拢地方政府我拢来开公听会，啊我拢来研究讲这个理，还是这条路要安怎创，啊我拢甲创好了后，啊你要安怎检举偌济，拢是水到渠成嘛，就上简单就是安尼。但是你若逐个做袂到，要开单的人嘛。做袂到嘛？我讲全部违规拢无，我嘛做袂到。啊，你讲一般的人要找停车位，我嘛找无。啊，道路的使用佫无安全，结果是无一个人满意嘛。警员嘛无满意，民众嘛无满意，开车佮行路无人满意嘛。啊，但是你因为大家无满意哦，佫半年修一届，半年修一届。啊，但是伊修来修去，就是咱讲父子骑驴嘛。伊连咪讲会使检举，明年佫讲袂使，啊后年佫讲会使，啊大后年佫讲袂使，啊就是变咱一个恶性循环嘛。这吼，我实际的问题要来问理事长。我看到真侪个便利超商吼，拢伫巷仔内面。对。啊，便利超商爱落货，尤其吼，有诶是足大架车，啊，伊嘛知影讲，我这巷仔内面的，我用遮中型的车，伊就是要踩伫伊的门口口，甲落货较方便。对。但是巷仔只有6公尺、6米。不够啊，甚至4、5米啊，尔，伊嘛是爱踩落去。咱像即种，咱是要互伊车位吗？还是讲互伊一个便利？啊，还是像这交通工程的手段了，我都解决啦。啊，变做讲大家来忍耐，还是安怎？那这种 case 恁安怎想？其实这个爱规个来讨论啦，讲吼，迄个所在到底会使设迄个便利超商无啦？哇！对，我都讲事实的啊，因为大家要方便嘛。啊，其实阮即马一寡驾驶吼，伫咧即寡迄个商业区吼，阮拢是夜间上会伫补货啦。因其实拢有调整啦，啊无开单开甲嘛会惊啦。啊暗时比较袂用检举啦。吼啊，所以讲其实阮有做一寡调整啦，就是讲伊夜间。吼啊，即伫巷仔内啊，车少人啊少的时阵吼，啊伫做补货啦。啊，所以讲这部分其实伫阮的手段内底，阮是有做一寡迄个去调整啦。吼啊，你也比较无影响的，吼迄个日时会去送货补货安尼啦。所以讲到底，像即个大型的超商，因敢有来参与恁即个交通的讨论？啊，其实伫迄个旧年行政院的时阵吼，嘛是有去行政院伫做讨论啦，吼。那这个部分当然因嘛是爱被叫母啦。歹势讲哦，对啦，啊当然因歹势徛伫第一线啦，这嘛讲事实啦。那这我来先讲讲，那是亲像超商啦，吼啊有诶真正是，比如讲你若大诶所在，迄里长就是讲，无咯，我这哦住户来讲，我这路边就爱开放停车，但是停车位吼。我小等下咱图片哦，大家看，迄停车位哦，拢开伫吼，即个登湾西角的10公尺以内啦。啊，所以哦，大家要登湾西角吼，你敢若停喺遮青灯、红灯，踮遐停了，你就无法度入来啊。就大家就扒规工那边销量。这种代志其实在台北市
嘛是有发生哦。哦，但是我相信应该唔是张局长迄阵时会，迄应该是迄里长哦，过去来话创啥？那这种恁要主张啥物？其实阮的想法就是讲工程是上重要的，就参像台中理事长讲的同款，你诚侪所在吼，你店就是放伫遐，伊就是需求。其实有一寡国家，若是讲因要开这便利超商，比如要开一寡店，其实因是有规定，你爱留一个下当停车的所在，下当落货的所在，安尼你才袂甲你的成本外部化嘛。讲实在就是安尼。头拄仔讲到一寡路的状况，其实阮是感觉讲。真侪所在其实会当去做迄个停车弯，停车弯其实对大家嘛是拢较方便。你停车弯你人行道你做出来，你人行所在做出来，你搁弯入去，做这个停车的所在，其实你工厂顶悬拢是会当兼顾的。无共款的需求，人有人行的需求。所以，对于你的意思是讲，那以后恁大型超商，恁这连锁店。我就有一个法令甲你规定，你若要设你的店面的时阵，你就要符合这条件，你才会当踮遐。其实阮的想法讲实在是安尼，若无你就是甲政府去申请，敢做会到？申请讲你头前你爱就一个货车格啊，至少你爱安尼，至少你会当去申请，安尼你嘛袂违规啊。货车格的这种检举哦，讲实在其实应该爱搁较严格，真侪时阵有的时阵参像。24点钟的一寡卖物件所在，其实因为即马参像台北市共款，你若是讲休困的时阵，你货车格你是啥物车拢会当停的，你至少客车你嘛会当停。其实阮是感觉讲，即种规定伊拢有调整的空间。一寡所在你可能休困的时阵你都无开店，你会当安尼做。要毋过参像讲台北市诚侪所在，伊是24点钟拢有开店的所在，安尼你门口靠咧迄个。货车格，你搁爱互人休困的时阵，就会当停一般的汽车，这其实嘛无合理。这就是加一个规定，其实伊拢毋是看讲遮个所在的大家需求是啥，参像即个交通部修法共款，伊顶礼拜伊有一个座谈会，要毋过伊是搁较前一个礼拜拜五，特别下班5点的时阵，才发这个开会通知。嘿，再发这开会通知。其实我嘛是感觉就真可惜，就讲立法院抑个有交通部，其实一直拢无一个真正长期的会当好好来讨论一寡细节这个会议。阮嘛就是想要希望讲会当甲真侪那个伫遐家属的团体来讨论。要毋过，感觉交通部是惊讲，大家会冤家，要是讲行政惊讲大家会冤家，所以当是分歧，当然，无阮开记者会，阮嘛有邀请郑理事长来，就是昨拜一的时阵，阮嘛有邀请郑理事长来开咱的记者会，希望讲嘛，阮嘛是希望讲，甲阮的群众讲，大家共同的要来抗议的对象，毋是讲民间的团体，大家安尼对立，其实。阮拢无想要安尼，阮爱去抗议的对象是行政院、是交通部、是立法院，因为讲政府就是讲爱有这个责任，爱甲大家的诉求安尼统合起来，大家来看讲这工程教育，抑个有即马大家讨论上侪立法、处罚这个部分要安怎来设计。要毋过其实一直拢无，一直就是参像头拄主持抑个有诚侪来宾拢有讲的共款，将那个。5年来，这交通的法规，啥物物件爱记点，啥物物件毋免记点，啥物物件爱处罚，袂当处罚，啥物情况会当检举，袂当检举，其实一直改来改去，真侪的民众其实伊根本就无了解。嘿，而且交通部法规修了后，其实交通部抑个其他的部会，其实拢无甲民众讲，因拢是甲讲，这总统有公告啊，立法院有公布，因为一般的人哪有可能去看遐个物件？这政府嘛无做到，甲民众去说明法律的这个责任。这是咱看到的啦，我也是想要来问姜老师那恁做老师的立场，当然做社会教育上重要，但是这同时间有咱咧讲啊因势利导啦，就是讲有这个势，咱就趁这个势来做这项代志。那么即马我看起来，田理事长甲因这行人林书望联名慢慢应该是当坐落来讲
啊，民警吼，恁嘛踮咧边仔来讲啊，这，但是这长期的方向是啥物？是零死亡吗？还是讲在行人有路权之下，会当互因来好讨食？还是讲无咯？是互爱先解决因好讨食，啊，行人的这个代志在都会区先解决，啊，在这个较无都会区的所在先做啥物？到底应该爱安怎来破败？你该这个头壳内面有这个导向无？其实我讲所有的人拢共款嘛吼，大家拢是希望讲我伫咧用路的时阵，我会通较安全的。我有人行道，我有遮个款的空间会当去落货，去互人去好坐车。大家拢是，其实这是大家共同的目标嘛吼。所以我去讲做这件，大家拢是跟咱咧看迄路边。看伊路边嘛吼，啊，因为你即摆停车的问题嘛，甲遐人行道拢占了嘛吼，所以上重要是伫啊，你只要甲路边的停车会当甲刷走，啊，其实这大家问题拢无啊嘛。啊，即摆上重要这停车要安怎刷？关键就是先甲路边的停车刷走。刷走就是啊，吼，啊，我就头拄仔讲过啊嘛吼，我做台北市，我做汽车专门收费了后，迄是改善足侪。好，所以你的停车会当去刷去路外嘛吼，莫停喺路边啊。嘿，即摆过来就改善停车机车的问题。好，所以讲头一个一定要去改善停车的问题。这是我感觉，这是咱规个大家要改善交通的问题上重要。停车问题够一个，头拄仔讲嘛吼，因若无位好停啊，所以因就路边啊凊彩停，插一个停，啊，搁上重要啥？因即摆客停车，大家迄民众拢讲哦，你都在阮厝门口啊，你一定甲我驶咧对啊。其实大家拢无一个规范。你若甲伊讲，即个路段，我一定是拄仔会当互你坐车落车。啊，客停车司机做啊，我讲哦，伊都政府安尼规定啊，啊，我就会当伫咧遮尔，请你来即搭坐车。大家拢足清楚，你想爱靠因客停车司机去自我觉悟。对，所以你袂当叫人讲，伊去向民众讲哦，我即搭无安全我即搭袂当互你落车，我一定爱驶到拄仔去安全，我才会当互你落车。所以规范足重要。所以头拄我讲嘛吼，我若政府有一个足清楚的规范，来规范讲即个路段拄仔会当落货，会当落车，拄仔袂当停车。吼，啊你即停车格，吼，你若讲你袂当补货，啊你就下暗时要补货。你拢甲规定甲清清楚楚。我伫做迄款的邻里交通改善的时阵嘛吼，其实我头拄仔讲过嘛吼，我无爱互大家拄仔会开嘛吼，我的同仁吼，其实我感觉做毋甘的嘛吼，我规个你做嘛，规个你做，你拄仔当停车，拄仔停车格，我大家拢画好势嘛。其实我大家无啊困难，无啊困难，因为你甲伊看咱的民众，伊嘛是我画好势，伊都做守法拄仔停啊。吼，所以上重要就是，咱有一个规范。但是事后敢有里长来甲你投诉？我就甲你讲吼，4年外啦，我无到5年的时间哦，台北市456个里拢总行一件。你讲有拄仔一个政策，会当讲我4、5年的时间吼，456个里拢总做一件，拢总甲你画甲清清楚楚。你会当你的路，你的停车，代表是啥？其实吼，伫瓜市长伊伫第2面咧款的选举的时阵，阁有人吼，足里长讲，你想你无爱去申请迄个邻里交通改善吼，因为我甲因讲，只有里长会当报名，一般民众是袂当，因为里长爱甲我去沟通吼，爱甲我做沟通。爱负责。负责我毋敢讲吼，至少伊爱去对头人，伊是地方的意见领袖嘛吼，所以我希望里长会去甲民众沟通，吼，所以我感觉即个足重要的，所以我阵啊敢若里长会当报名，所以我也甲伊讲，其实有成功的案例吼，甲大家讲免，而且我阵啊连开始的时阵吼，迄阵啊要停车要收费吼，因为嘛共我去控证啊。议员都共我伫咧议会甲我质询嘛吼，所以恁会通去调遐影片吼，所以迄阵我就甲市长讲，无安尼啦吼，你若参加我邻里交通改善，啊我就互你家己投票看你会当收钱，我爱收钱，结果阮投拢过啊，所以甲我拢无投票，所以代表民众是会当接受吼，你来收停车费，啊，互因的规个空间搁较好势。其实伫咧去年10月的时阵吼，迄台邦迄边仔迄个大学里。
大学里因也个是对停车还有一寡意见吼，所以我搁入去甲因沟通嘛吼。结果是安尼吼，伊中午嘛，你内底细条巷仔，因的停车费比边仔遐个什物先生啊较俗。啊，所以外口的车就入来内底停嘛吼。所以我甲伊讲，哦，恁这停车位是有够的，只是因为恁的停车费伤俗嘛吼，啊，机车也无收钱，所以大家拢入来。所以因到尾迄天讨论出来讲，啊，阮定爱收比外口较贵。啊，毋过吼，我里面会当优惠嘛吼，就好啊。其实咱拢有方法去改善这停车的问题，吼，咱只要用心去改善，对吧？啊，即马就是上重要，爱甲这停车改善了，甲这空间出来，吼，互因营业车，互因人行道人有路好行，嘿，营业车有车位好停。哦，所以这集体智慧啦，吼，啊，大家来坐了参详啦。啊，但是头也讲，我毋知民警有同意着。先清这个停车位，甲清出来，清出来了，才有一个，才敢若挂这个肉粽挂，才有通讲啊，行人安全。但是嘛爱动法呢。我是感觉吼，爱清台湾的交通法令啦。吼，咱知影大家吼，敢知影旧年年底有一个叫做《道路交通安全基本法》，吼，内底有讲台湾吼，台湾爱做交通安全基本政策有9条。啊，过来个规定吼，爱做道路交通安全计划，啊，搁爱做道路交通安全汇报。其实有规定讲未来台湾的政府爱做啥物代志，这是一个基本法哦。基本法是所谓法律的母法哦，你爱都照伊规定来。但是咱看咱即马这交通的法令吼，伊是一个畸形、头重脚轻的法律是安怎？按照讲头重。咱讲咱上重要爱交通工程嘛，交通教育、交通执法。但是咱的所谓交通的母法是啥？是管理处罚条例，伊是甲你讲安怎罚，啊罚了伊的执法吼，道路交通安全规则是教你安怎开啦，伊先甲罚你的有这个罚则了，教你安怎驶，教你安怎开啦，啊道路交通标志标线设置规则嘛是伊的执法啦，这路要安怎设计，啊这什么警告标志要安怎创，嘛是先甲你讲安怎罚，才开始来创的啦。其实吼，咱会使用2年的时间吼。做一个交通法规体系的大整理，重新建立一个体系。啊，你2年搞，唔是修法咯，咱做一个新的体制，甲旧的法律全部甲扫掉，用一个新的。啊，因为咱即摆有道路交通安全基本法嘛，基本法有9大目标，那这个9大目标拢同时做到，法律位阶拢赶快变大。我的道路规定一定爱甲什么程度？我几米的道路，我一定爱保证伊的安全。我几米的路，绝对袂使互你乌白乱停车。我要达成这个目标，咱有一个基本法，咱照你讲，这个基本法方向是对的。但是咱即摆法令是哪乌白乱改，因为伊本身过了10年前你设计的时阵，伊都毋是这个时代的法令嘛，所以你一定用补的啊，一只衫破糊糊，你就一直衫我唔敢烫，嘿，唔敢烫，一直补嘛。你买一领新衫，我就讲你方向对，你要安怎检举，要安怎记点，迄拢无问题。但是你的方向唔对，咱即马一直咧讨论讲啊，咱这个车吼是毋是停车格会使较济啊？咱解决道路宽度的问题，咱解决这个车辆交错的问题。结果咱讨论的法律是啥？管理处罚条例。甲你讲罚几箍的啦，1200块、1800块、3000块。这个建摆就是变做讲讨论的拢是罚偌济钱安尼尔。虽然咱会讲到讲这交通建设要安怎创，停车位要安怎解决，但是咱即马伫讲的这个法律，哦，即马要改这个法律，拢伫改讲什么1200块、1800块，这个小块的代志，啊无重要，佫袂用，毋是讲袂影响，就是讲你无法度解决全部的问题。无法度基本上对，无法度解决问题。理事长，你敢唔同意民警的讲法？啊，这个修法，但是修法跟按2年呢，可能袂付钱呢。其实我同意啊，我付钱嘛是爱做啊。其实我讲，阮驾驶人吼，甲迄个行人团体吼，阮是站在同一条阵线的。哦。因为阮伫道路顶管，阮嘛无希望阮弄死人啊。嘛无人挑工讲想要对啊，对啊，我都无去啊。对啊，阮嘛希望讲，这个道路顶管是安全的，吼啊，行人行行人的道路，我讲即马吼，即马伫道路顶管有几种啦，有多摆嘛，吼，机车嘛，吼，有汽车，啊，有脚踏车，有脚踏车，有人，啊，即马佫上侪宠物，即马佫宠物，所以讲，佫事实啊，即马有诶宠物佫雄雄会撞出来创啥？所以讲，你要安怎去规范讲，啥物人爱行啥物所在？吼，包括阮
台北市市长讲今年台北市U Bike 要增加6000台。搞毛笑哦！啊，你是不是会互这个交通更复杂？吼，包括人到底要行倒位，啊是要互脚踏车先行，啊是要互人先行？你个无规个整套的一个迄个游戏规则嘛，所以讲我支持啊。我本来打掉重练啊。这我就真有感觉，像我咧骑脚踏车吼，咧骑喺红砖道吼顶头有脚踏车的路，行，突然间无去啊！哇，惨咯！我才停落车用牵咧，变做行人啦。啊，毋知到底这我相信吼，这应该是拢无整体去看啦吼。恁敢有看到这代志，还是讲恁即摆现主时的第一目标是啥物？其实阮嘛是无希望讲，就是讲伫检举啊、违规啊，抑个有祭典啊，这个代志顶悬安尼一直考虑，一直拍来拍去，一直安尼拍来拍去。希望重点也是有亲像哦，工电甲教育顶悬，大家坐落来，政府来邀请每一个团体，大家坐落来，好好来讲，交通应该安怎来做？伫安全的这个前提底下，应该安怎来设？